由美国国家电视台、美国华人体育家协会联合举办的大型中秋节庆祝活动将于2018年9月15号隆重举行。目前，主办单位美国国家电视台的制作团队正在紧锣密鼓地进行准备，为社区民众提供高质量的佳节精神盛宴。晚会上，人人有奖，大奖将送出一张洛杉矶回中国的往返机票。晚会订座电话：626-679-2715。体坛星光绕明月，把酒摇住向东方。与体坛明星共度中秋联谊晚会将于2018年9月15日星期六晚6点在上流食府举行。18位国手与世界冠军，300多位嘉宾光临。网易直播，几十万中国观众观看。品红酒，尝美食，会闲达，叙友情。天上一轮满月，人间万里秋香。诚邀各位嘉宾光临。